寒江孤影，江湖故人，相逢何必曾相识。我每天都觉得这个江湖好大，大到无边无际。今天是大圣来到恰溪森林公园的第3天，听说这边1年1度的赛马节在这个山上举行。今天的话，走路去看一看。就是天空不作美，这几天一直下着小雨，听说山顶还在下雪，咱们走上去看一看，看看这个路。一路踏过泥泞不堪的草场，大圣也算是有幸见到了哈萨克族1年1度的少年赛马。少年如风，马背燃梦，衣角翻卷朝阳，马蹄踏碎晨露。缰绳在掌心中勒出少年的倔强，群驹掠过草场，长丝撞碎云霄，扬起的不仅是尘土，更是滚烫的野心与呼啸的青春。这一程让风记住我们飞驰的模样。山里的气候也是变化无常，从阴雨连绵转眼来到了冰封万里。这里是恰溪，雪山的白，松林的绿，草原的柔，在天地间泼墨成画。听风穿过松针的沙响，是自然的低语；看草浪翻滚的浮现，是大地的心跳。行走在这恰溪的栈道之上，用心感受着来自于恰溪画卷的壮美景色。如果远方有名字，或许就叫恰溪。在这个美丽如画的地方，一眼便是万年，历经山河，恰溪值得。